有没有人能够帮帮我？我需要过马路。 来，跟我走吧。你能告诉我周围发生了什么吗？一个小男孩从车上跑了下来，他手里拿了个红色的气球。他跑啊跑啊，路过了一对晒太阳的父子。父亲在给儿子讲着他年轻时候的故事。小男孩路过了一个玩具橱窗，女儿的宝贝在橱窗里。 而爸爸的宝贝，在他的肩膀上。小男孩跑到了一个小女孩身边，然后把气球给了她。好了，我们到了。其实我是个演员，请问你。